我和景王大婚当日，他的小青梅在我那杯合金酒里下了绝子药。我不是故意的，我只是想开个玩笑。我真的不知道王妃会当真喝下去。殿下，婉婉错了，愿给王妃赔罪，愿入府为妾。婉婉生下的孩子，全都给王妃抚养。初瑶，你是正妃，该大度些。如今无需你生养，婉婉替你生孩子，你还有何不满意？从此，我成了绝嗣的景王妃。小青梅与景王在王府恩爱非常，生下2儿2女。从此京城中人人只知婉侧妃，不知正妃是何人。姐姐，你占正妃之位够久了。若不是需要你父兄的兵权，王爷怎会容你做正妃？初瑶，我后日封太子，太子正妃只能是婉婉。你活着，婉婉怎么办？我不是死了吗？大婚之日，我竟回到成亲这天。傅承安、沈婉婉，老天爷把命还给我了。请王爷、王妃喝合金酒。沈婉婉，你可真是心机，药粉末都没擦干净。初瑶，来。殿下，咱们换换。妾身想与殿下饮交杯酒，听说夫妻兑换才能长久。对对，你中有我，我中有你，这才是真正的长长久久啊！饮尽了这杯酒，殿下可要记着今日。王爷王妃果然恩爱，真是郎才女貌，天作之合啊！哎呀，怎么这么快就把合金酒喝了？殿下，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我只是想作弄一下王妃。民间都有闹洞房的习俗，我只想开个玩笑，在王妃杯里下了药。你是谁？你凭什么要在我的酒里下药？虽然你跟殿下青梅竹马，可今天是什么日子？是啊，这可是洞房花烛夜，何必来这儿搅和？是啊，这可是洞房花烛夜，何必来这儿搅和？王妃，她是沈婉婉，我乳娘的女儿，我们从小一起长大的，她性子骄纵了些，你大可不必在意。你来干什么？我交代过，今日大婚不可胡闹，你怎么敢开这种玩笑？沈小姐，你快说，你到底在我酒里下了什么药？快传太医！殿下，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今天来王府的路上，路过药铺，看见有人在卖绝子药，我当时只是觉得好玩，我就买了一些。我想着在洞房的时候吓吓王妃，好让她以后能温顺的听你的话。我真的只是想开个玩笑，我明明都想好了要在你们喝合金酒之前进来拦住的，可我刚才在外面不小心摔了一跤，就迟了那么一步。我真的没想到王妃居然就把酒喝下去了。绝子药，沈婉婉，你知不知道这酒是皇上御赐的合金酒？你竟敢在御赐的酒里下毒，你好大的胆子！来人，把这个无法无天的贱人给我拖下去！殿下，我不是故意的，我真的不是故意的。而且那个绝子药不知真假，万一那是假的呢？难道王妃就为了这一包不知真假的药，就要当众打死我吗？
初瑶，婉婉年纪还小，性子跳脱，她只不过是想跟你开个玩笑，也没想到事情会闹成这样。你尽管放心，你既然是我明媒正娶回来的王妃，就算你真的喝了那绝子药，本王也绝不会嫌弃你。这景王正妃之位，永远是你的。都是婉婉的错，现在说什么都太迟了。婉婉在这里给王妃磕头赔罪，王妃喝了绝子药不能再生养，婉婉心生愧疚，愿意入府为妾侍奉殿下。等以后婉婉生下了孩子，全都报给王妃抚养，以此来弥补我犯下的过错。还真是跟上一世一模一样的说辞，想用这种法子入府，再踩着我上位吗？可惜重活一世，我绝不会再像前世那样犯蠢了。沈婉婉，你好大的胆子，觉我子嗣无异于谋害皇嗣，这在律法中是诛九族的死罪。你竟然敢在众目睽睽之下行此恶毒之事！好了，婉婉既然已经跟你认过错了，你就不要再咄咄逼人。她也说了自己不是存心的，不过是想开个玩笑，你非要在这大喜的日子里闹得鸡犬不宁吗？难道你还真打算为了这一杯莫名其妙的绝子药，就当众把他打死不成？初瑶，身为正妃该有的气度你总要有吧？你现在这副斤斤计较、得理不饶人的样子，哪里还有半点镇国公府嫡女的端庄？你这样任性，当真配得上这景王正妃之位吗？气度配不上，你还是这句话。以前你总说我没有气度，说我斤斤计较，我忍气吞声，以为那是识大体，结果呢，落得个如此凄惨的下场。给王妃下绝子药，如此重罪，你竟然想这样轻放？景王殿下，你觉得这对我公平吗？我乃镇国公嫡女，今日被一个不知所谓的儒娘之女下药毁掉一生，你把我们镇国公府的面子往哪里放？如今事已铸成，你到底要如何？难不成你还真要打死他吗？我都说了，他也不是故意的，你何必如此咄咄逼人？听说了吗？那合金酒里竟然被下了药，这可是皇上赐的酒啊！谁敢在景王大婚当晚干这种事儿？除了那位一直跟在王爷身后的沈小姐，还能有谁？这新王妃可真是倒了血霉，刚进门就碰上这种事儿。让让，嬷嬷来了！景王妃，皇后娘娘听闻了此处的动静，娘娘说兹事体大，婉婉姑娘犯了错，之后娘娘自会责罚。可今日毕竟是您与景王的大婚之日，事情闹大了，对谁都没好处。这关系到皇家的颜面，王妃应当明白娘娘的意思。皇家颜面，果然针不扎在自己身上，永远不知道疼。殿下，您也是这么想的吗？在这合金酒里下药这种事，在您眼里也不过是一件可以为了颜面随便抹平的小事。好了，婉婉刚才不是已经认错道歉了吗？她年纪小不懂事，你何必揪着不放？既然母后有交代，那就罚婉婉回去将女则抄写10遍，禁足几日磨磨性子。行了，往后不许再胡闹就是。给正妃下绝子药，毁人一生，到头来惩罚竟然只是抄10遍女则，真好。傅承安，希望你记住今天说的每一个字。还好，这一世喝下那杯药的人不是我。王妃，这药性不明，保险起见，还是赶紧叫个太医来看看吧。对啊，现在离喝下去还没多久，万一还有的挽回呢，快请大夫吧。不行，殿下，今天可是您大婚的正日子，这时候叫太医进府诊病，传出去岂不是太晦气了？还是婉婉心细，想得周到。初瑶，不如等明日再叫太医吧，也不急在这一时半刻。殿下，我们小姐可是您明媒正娶的正妃啊，如今被人当众下药，命悬一线，
您竟然说为了怕晦气，连叫个太医都要等到明天吗？小姐，这王府咱们是指望不上了，咱们现在就派人回府告诉国公爷吧，让国公爷和夫人亲自来为您做主。殿下，我最后问您一次，您是真的一点都不愿意追究沈小姐的过错吗？我刚才已经说得很清楚，婉婉只不过是想开个玩笑，虽然是闹得过火了一些，但她也表了态，说愿意生几个孩子养在你膝下。你到底还想如何？你一直抓着这一杯酒不放，非要把好好一个大婚之日闹得不可收拾。云初瑶，你若是真的不想做这个景王妃，大可以把位置让出来。这京城有的是人想做这正妃，至少他们绝不会像你这般任性小气。我小气？殿下，我这可全都是为了您啊。因为刚才喝下我那杯酒的人是殿下您啊。你在胡说什么？殿下何必动怒？您自己低头看看，那杯沿上还挂着沈小姐送给您的礼物呢。刚才喝合击酒的时候，妾身才说过，想与殿下饮交杯酒，听说夫妻兑换才能长久。殿下刚才点着头应下了，这么快就忘记了吗？事实就是，我喝的那杯是殿下您的，而殿下喝下去的那杯，才是沈婉婉亲手下了绝子药的酒啊！是啊。殿下，殿下，您刚才真的是喝了这杯酒，您真的喝下去了。云初瑶，是你这个狠毒的女人！你的心肠怎么能这么毒？这杯酒本来就该是你喝的，它本来就是给你的，你为什么要把酒还给殿下？你是故意的，你分明就是故意要害殿下！沈小姐，你喊什么？这杯下了绝子药的酒，本不就是你费尽心思一定要亲手递给我喝的吗？没错，这酒本该是我喝的。殿下，刚才你劝我的时候说的多大度啊！你说婉婉只是开个玩笑，说她愿意入府为我生孩子，我应该感恩戴德，对吗？现在绝子药是你最心爱的婉婉亲手下的，酒也是你傅承安自己一口闷下去的。我倒想看看，现在事情落到了殿下你自己头上，你这位高高在上的景王，还会不会像刚才劝我那般，对自己也宽容大大一回？沈小姐，你刚才不是还说这是闹洞房的玩笑吗？怎么现在不笑了？你可知殿下是皇上亲封的景王，他喝下绝子药便是绝了皇家的血脉，毁了皇室的江山根基。你这不是胡闹，你这是谋害皇嗣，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不仅是你，连你的父母，连这府里的乳娘，统统都要为你这所谓的玩笑陪葬。我没有要谋害皇嗣，殿下你救救我，我真的没想害你，那药本是下给你的，云初瑶是你这个贱人换了酒，药本来应该是你喝的，你要是喝了就什么事儿都没有了。你终于肯承认了。你算个什么东西，竟然敢当众承认要给我下绝子药，你好大的胆子！你可知我是镇国公嫡女，是皇上御赐的景王妃，你竟敢如此算计我！沈婉婉，不管你原本想害谁，如今这绝子药已经被殿下喝了，皇嗣已断，这后果你觉得你那颗脑袋够不够赔？
太医，快，马上给我去叫太医！殿下，这不太好吧？刚才可是您亲口说的，大婚之日叫太医进府不吉利，会有损皇家的福泽。您刚才不是还劝我说这太医明日再叫也不迟吗？怎么现在反悔了？都愣着干什么？来人，快去请太医，立刻封锁新房，把这个贱婢给老身压下。众目睽睽之下谋害皇嗣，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谁敢纵容，便是一起同罪处置。什么？洞房里出事了？听说有人给王爷下了绝子药，就在刚才的合进酒里。娘亲，爹爹，你们可算来了！你们一定要为女儿做主啊！我儿受委屈了，不怕，爹娘都在这儿。到底出了什么事？是那个沈婉婉，她胆大包天，居然要在和明酒里给女儿下绝子药，她想毁了女儿一辈子啊！混账！沈家一个乳娘之女，竟敢谋害当朝王妃！更让女儿心寒的是殿下，刚才在那酒里发现药粉，殿下非但不追责，还口口声声护着那个沈婉婉。他说沈小姐只是开个玩笑，怪我气度太小，说我抓着一杯酒不放，根本不配做这景王正妃。傅承安，你竟敢如此羞辱我妹妹！你把我们镇国公府当成什么了？如今那药却被殿下自己喝了。刚才太医的神色那么难看，不知殿下身体如何？也许真的绝嗣了。真好，爹爹、娘亲、哥哥，你们都在，你们都还好好的。这一世，我绝不会再让任何人伤害我的家人。好一个不配为正妃之位！傅承安，你刚才说这话的时候不是挺威风吗？难不成被人下了绝子药，我妹妹还得敲锣打鼓的谢恩，还得贤惠大度的把那个贱人供起来？靖王殿下，你刚才说的倒是轻松，扛他人之谣谁不会啊？我妹妹堂堂镇国公府嫡女，放眼京城谁不尊一声大小姐？难不成被一个不知廉耻的乳母之女下了黑手，还得忍气吞声？这姓沈的是什么金贵的人物？一个奴才的种，也敢骑在国公府头上作威作福？我告诉你，傅承安，我们镇国公府绝不受这份窝囊气。承安哥哥，殿下，殿下，我真的不是要害你的，是袁初瑶，是袁初瑶害你啊！是他故意换了酒杯，是他亲手把药送进你嘴里的。殿下，你要相信我，那个贱人才是真的想要你绝后啊！王爷，老臣无能。这绝子药究竟是哪里买来的？药性极烈，简直是闻所未闻的虎狼之药啊！下药之人怕是存了死志，要断人后路。这药量，足足下了死手的重。殿下，您往后怕是再难有子嗣了。太医的意思是，这辈子都没指望了。沈婉婉，你听到了吗？为了让我绝子，你竟然下了这么重的药量，现在一滴不差全报应在你的承安哥哥身上了，无任何挽回余地。这可真是你送的大礼呀！绝嗣，不能绝嗣。若是没有子嗣，父皇怎么可能把江山交给一个断了后的皇子？这是在断我的争储之路，这是在逼我去死啊！殿下现在知道怕了，刚才劝我妹妹要大度的时候，怎么不想想这对皇子意味着什么？我要杀了那个贱妇！我要杀了这个断我后路、毁我一生的贱人！
初瑶，还好有你陪着我。你可是我明媒正娶的景王妃，你父兄手里还有几十万精兵，只要你在我身边，我还没输，对不对？放开我！别用你那沾过别人的手碰我！殿下，开什么玩笑？你觉得我云初瑶堂堂国公府嫡女，会愿意嫁给一个这辈子都生不出子嗣的废物皇子吗？刚才在洞房里，可是殿下您亲口说的，若是我不想做这个景王妃，大可以把位置让给想做的人。我现在便如你所愿，郑重地告诉你，这景王妃我不做了。凭什么你的小青梅给你闯下的祸，闹出的恶果要我云初瑶来承担？凭什么你惹的一身脏，要我们镇国公府来帮你擦屁股？傅承安，你是不是当真觉得我们云家是好欺负的？没错，我云家的女儿不是让你拿来作践的啊！这婚今天非推不可。刚才听说有人给我妹妹下绝子药的时候，殿下是怎么说的？你不但不追究那贱人的死罪，反而在这端着架子，责怪我妹妹没有大家闺秀的气度。那是误会。哼，误会。现在这药可是实打实灌进你自己肚子里了。既然你觉得这种事儿只需要大度就能解决，那现在你倒是拿出皇子的范儿来，拿点气度给我们看看啊！怎么不说话了？刚才劝我妹妹的时候不是挺能说会舌的吗？你可是堂堂景王，别在这个时候缩得像个乌龟，丢了皇家的脸面。你休要欺人太甚！哼！我的安儿，这到底是怎么了？安儿，你怎么伤成这样？母后接到消息，心都要碎了。母后，儿臣被毁了。郑国公，你们云家是想在这王府造反吗？启禀皇后娘娘，老奴亲眼所见，这沈婉婉趁着大婚混乱，竟将烈性绝子药抹在王妃的和林酒杯口。若非王妃与殿下交换酒杯，这药便全进了殿下的腹中。那沈氏女之心，简直恶毒至极。好一个如父之女，竟敢在我皇儿大婚之日下此毒手，绝我皇儿后嗣，便是毁我安儿的前程。来人，把那沈婉婉给我拖到院子里去，乱棍杖毙，一个指甲盖都别给我留下。领命。殿下，娘娘，老奴求您了，婉婉她还小，她只是一时糊涂啊，请你看在老奴侍奉您多年的份上，给婉婉留一条红路吧。殿下，娘娘。承安哥哥，殿下，婉婉与你青梅竹马一起长大，婉婉是什么样的人你最清楚，我怎么会害你？都怪云初瑶，都怪那个贱人，是他故意换了酒，是他亲手把药杯推给你的。他竟敢给我下绝子药，是他害了你啊，殿下。还愣着干什么？还不拖下去！不过是一个下贱的婢子，竟敢生出这种肮脏心思，在这大喜的日子打皇子的主意，简直是不知死活！慢着，我看谁敢动我！皇后娘娘，你们不能打我！奴婢已经怀了殿下的骨肉，那是皇室的血脉啊！娘娘饶命，奴婢真的怀了身孕，已经2个月了，求娘娘看在殿下子嗣的份上，饶过奴婢吧。婉婉，你说什么？你再说一遍。你真的有了？殿下，婉婉已经有了2个月的身孕了，这可是你的亲骨肉，你唯一的孩子呀！没事了，
难道殿下真的要听信别人的话，不要我们母子了吗？不，我怎么会不要你们？有了就好，有了就好。殿下，是你亲口答应过婉婉的。你说过你只会让我生下你的骨肉，你说过你心里只有我一个，所以我才会在合击酒里下了药。我不准别的女人生下你的孩子。殿下，婉婉真的只是太爱你，太害怕失去你了。因为爱就要害死皇家子嗣，真是荒唐至极。母后，您不能杀他，绝不能动他一根汗毛。母后，太医说了，儿臣已经绝宿了。婉春肚子里怀着的，是儿臣唯一的骨肉，是儿臣最后的念想啊！太医，给他诊脉，本宫要亲耳听到结果。回娘娘的话，沈小姐确实已有了2个月的身孕，脉象往来流利，如盘走珠。靖王妃，如今事已至此，婉婉既然有了身孕，便只能让她进王府了。只要你点头同意，本宫向你保证，日后她肚子里的这个孩子出生便记在你的名下，作为你的嫡子抚养。如此，你地位稳固，王府也有了后，你意下如何？皇后娘娘明鉴，臣女与景王殿下尚未完成大婚典礼，这杯合金酒没喝成，礼便不算成。臣女与殿下也还未正式结为夫妻。景王殿下与沈小姐本就两情相悦，情深似海，如今又因这份爱生出这么多波折，现在闹成这个局面，他腹中又怀着皇家的希望，初瑶实在不愿，也不敢夹在殿下与沈小姐中间。况且沈小姐肚子里的骨肉是景王殿下如今唯一的子嗣，是皇家的宝贝。既然是唯一的希望，那孩子就应该出生便尊贵，出生就是名正言顺的嫡子。为了皇家血脉，皇后娘娘理应成全他们，直接让沈小姐做这景王妃才是。臣女云初瑶今日自愿取消与景王的婚约，从此往后，臣女与景王男婚女嫁，各不相干。请皇后娘娘恩准，取消小女与景王的婚约。云家的嫡女，绝不入这藏污纳垢的景王府，请娘娘恩准。初瑶，你为何要取消婚约？你我今日大婚，满京城都看着。你是因为刚才太医说我不能生养，所以你嫌弃我，一定要离开王府是吗？殿下，刚才您以为那杯绝子药喝进我肚子里的时候，您是怎么做的？那时候是你处处偏帮沈小姐，怪我没剃度，怪我斤斤计较，是我这正妃如无物。那时候殿下可曾想过我是您的王妃？如今他又有了您唯一的子嗣，我主退位，让他名正言顺做你的王妃，这不正是你们这双真爱最想要的结果吗？不，我不同意。云初瑶，你我已拜完天地，你早已是我明媒正娶的景王妃，我绝不会让你离开的。殿下，既然姐姐这么想走，心已经不在王府了，您又何必苦苦哀求？只要有婉婉在，婉婉会一直陪着殿下的。姐姐这样嫌弃殿下的身子，就算强行留下来，以后王府也难有安宁日子。殿下难道忘了，婉婉肚子里还有您的骨肉，这才是咱们的依靠啊！景王殿下，我将心尖上的爱女许配给你，
满心以为你能护她周全，可结果呢？这婚礼还没办完，礼还没成，你就已经跟别的女人有了骨肉。嫡子未出，庶子竟然先有了。傅承安，你这是把我们镇国公府的颜面，把我云家几代忠良的颜面往哪里放？殿下，既然您说舍不得我离开，一定要我坐稳这景王正妃的位置，可我云初瑶居然没有接受这种羞辱的道理。除非沈婉婉现在就把她腹中的胎儿打掉，只要那个还没出世的东西没了，我便可以允她进府做一个侍妾。否则，我绝不能看着一个庶子出生，更不可能看着这个王府只有他生的孩子。不要！殿下救救孩子！云初瑶，你这个恶毒的女人，你怎么能这么狠心？殿下，这可是您现在唯一的骨肉啊！您刚才听到了，太医说您以后再也不能生了，求您保住我们的孩子，这是您的命根子啊！婉婉求您了，您不能杀了自己的亲骨肉去讨好他呀！他若落了胎，我便同意成为景王妃。殿下，为了留住我，为了留住镇国公府的支持，你愿意吗？不行，初瑶，你怎么能说出这种话？这是我的骨肉，是我如今唯一的血脉了。你怎么敢？你怎么敢如此恶毒？我为何不敢？傅承安，你要你的子嗣，而我要我云家的颜面。这京城谁不知道我云初瑶是未来的景王妃？可如今这婚礼变了闹剧，你让她怀着野种进府，还想让我这正妻帮她养孩子，简直是痴人说梦。而且这一切的始作俑者，不都是因为你平日里的纵容吗？若不是你给她底气，她敢在合金酒里下药，敢在还没进门前就爬上你的床。殿下，你不能听她的，这个女人是个疯子，她是想让我们绝后啊！她这是要逼死我们母子！娘娘，您快救救您的孙儿啊！云初瑶她想要杀人灭口！我没得选了。没用的东西，丢尽了皇家的脸面。既然云小姐心意已决，这门亲事确实是景王府亏欠在先，本宫今日在此当着众人的面，正式取消云初瑶与景王的婚约。多谢娘娘恩准。你们听说了吗？那景王大婚，洞房花烛还没过呢，婚约就当场撕了。哪儿止啊！听说那景王被自个儿从小宠到大的乳婆之女下了猛药，已经彻底绝嗣了。绝嗣？绝嗣？那皇位岂不是跟他半点关系都没了？堂堂皇子竟然为了个不知廉耻的女人闹到断子绝孙，真是滑天下之大稽！废物！你这个烂泥扶上墙的东西！父皇开恩，儿臣也是被那沈氏蒙蔽了。蒙蔽？朕看你是色令智昏！你不仅纵容一个卑贱的乳母之女在御赐的河滨酒里下药，你还把朕辛辛苦苦为你谋划的镇国公府婚事给闹黄了。你知不知道，镇国公手里握着几十万雄兵？你知不知道，你现在的身子已经成了皇室的耻辱？一个断了后绝了嗣的皇子，你让朕以后怎么在百官面前抬起头？你让朕怎么把这江山交给你这种蠢货？完了，全完了！原本唾手可得的权力和子嗣，如今都成了幻影。安儿，你糊涂啊！你知不知道，本宫为了给你求来镇国公府这门婚事，在皇上面前费了多少口舌，花了多少心思？本宫筹谋多年，结果倒好，你竟然因为一个卑贱的乳娘之女，闹到如今这般不可收拾的局面。为了亲事不说，连身子都赔了进去。母后，儿臣知错了，
那沈婉婉，她竟然瞒着儿臣做出这种事。哼，那个贱婢的事儿，本宫自有成算。我已经叫人把你那个多事的乳母关在皇家的秘密农庄里了，借此拿捏沈婉婉。等她肚子里的子嗣生下来，本宫自有安排。你给本宫听好了，无论你用什么法子，哪怕是跪在国公府门口，也得想办法求得云初瑶的原谅。她是镇国公唯一的嫡女，如果你娶不了她，那她也绝对不能嫁给别人。可是母后，云初瑶她现在对儿臣恨之入骨，云家父子更是不肯善罢甘休，由不得你退缩。你有没有想过，若另外几位皇子趁虚而入娶了云初瑶，你会有什么下场？你如今已绝了嗣，沈婉婉腹中那块肉是男是女还不知得，若是让别的皇子抢先一步，我怕到时候你更难争得储君之位了。你要明白，镇国公府的兵权是这京城里每一位皇子都恨不得嚼碎了吞进肚子里的东西。有了镇国公府的支持，你才算得到了这世间最强有力的后盾。若没了这块盾，你在这夺嫡的局里就是一块任人宰割的废肉。儿臣明白，兵权，儿臣绝不能放手。殿下，殿下，你总算回来了。是不是婉婉害你挨皇上和皇后娘娘骂了？你要是心里不痛快，就骂婉婉吧，哪怕打我几下也行。婉婉真是罪该万死，我当初只是太吃醋了。好了，别哭了，本王已经够烦了，你再这么哭下去，伤了肚子里的孩子怎么办？我就是怕你娶了云家小姐，心里便会彻底忘了我才一时糊涂做了那种傻事。我想着，只要她没法生养，你迟早会回到我身边的。可我万万没想到，那云初瑶竟然这般心狠手辣。她明明知道那是合金酒，竟然敢不露声色地换给你喝。殿下，您不觉得奇怪吗？他若是不知道酒里有东西，怎么会偏偏在那时候提出要换酒杯？他一定是早就知晓了，才故意设局换了酒杯害你。否则，这世上哪有这么巧的事？换酒杯？是啊，哪有这么巧的事？婉婉这么爱殿下，就算是死也绝舍不得伤害殿下半毫。可那个女人，她竟然眼睁睁看着殿下喝下那杯药，她的心肠简直比蛇蝎还要毒。太医，你再诊一遍，再诊一遍！本王正值壮年，怎么可能那一杯酒就彻底废了？是不是你看错了？王爷，老臣已经反复查验过了，那药性奇诡且量大，已伤及根本，除非神仙下凡，否则绝无回天之术啊！云初瑶，若不是喝合金酒时被你换了酒杯，本王怎么会落到这般下场？你一定是故意的，你早就知道酒里有药。母后说的对，镇国公嫡女若不能嫁给我，那也绝不能让她嫁给别人。云初瑶，你嫁到哪位勋贵之家，只要不站在本王争储的队伍里，便都是本王的死敌。本王得不到的，谁也别想得到。初瑶与景王的婚事虽然取消了，但这京城的风波怕是才刚刚开始。如今储位悬而未决，太子之位未定，怕是不出几日，那些如狼似虎的皇子们就要上门提亲了。哼，他们那是看中我妹妹吗？他们分明是看中了咱们云家的几十万精兵。我可怜的初瑶，难道刚出火坑，又要沦为他们争储的工具吗？这京城谁不知道，娶了瑶儿，便等于把咱们整个镇国公府横生生地绑在他们争储的大船上啊！爹，这婚事虽然退了，可傅承安那副阴狠的嘴脸你也瞧见了。他今天能看着沈婉婉下药，却不咸不淡的和稀泥，明天指不定会怎么在背后捅咱们一刀。我看他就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咱们在边关出生入死，护的是皇家的江山，可他眼里只有那点安杂算计。若真让他成了事，咱们云家几十万兄弟哪还有活路？傅承安此人不可深交，更不可辅佐。
今日退婚便是撕破了脸，往后他在朝堂之上定会想法设计置咱们于死地。不仅是死地，是万劫不复的深渊。启禀父皇，镇国公父子并非殉国，而是通敌卖国未遂，被敌军灭口。这是他们往来的书信伪证，请父皇明察。瑶儿，你怎么了？是不是刚才在王府受了惊吓？爹，我没事，我只是在想，有人不仅想要我们云家的兵权，他还想要父兄战死沙场，还要诬陷我们通敌卖国，毁了云家满门忠烈之名。父皇，镇国公父子通敌证据确凿，此等叛国之贼，不杀不足以平民愤。一派胡言！末将与镇国公父子并肩作战多年，深知他们赤胆忠心。魏林不信云家会反，谁若再敢污蔑忠良，先问过我手中的剑。小姐，洗清了，云家的冤屈洗清了。你说什么？谁能洗得清？是骠骑将军魏林，他孤身一人，历经艰辛，甚至闯入北境死地，终于找回了真正的行军记录。他保住了咱们云家满门的忠烈之名啊！魏将军，此等大恩，除瑶身在囚笼，唯有以此叩谢，谢你护我云家满门清白。爹爹，女儿不想再看那些伪君子的脸色了。女儿心中已有打算，我想嫁骠骑将军魏林。魏林？那个被称为北境孤狼的魏林？瑶儿，你怎么会想到他？他可是从未向谁低过头啊！好，哈哈哈哈哈哈！瑶儿，真有你的好眼光啊！那魏林如今年近20有5，一直未曾成亲。老子当年在北境提拔过他，虽无师徒之名，却实实在在有半师之交。这小子一向只看重军令，不掺和党争，手里又攥着实的边境重兵，哪位皇子见了他不得绕道走？你若真能嫁给他，那真是极好的归宿。爹，您这么一说，我想起来了，1年前在那场围猎场上，皇上还没给瑶儿和傅承安赐婚的时候，魏林竟然特意拉住我，问过瑶儿是否已经定了亲。我当时只当他是随口一问，现在想想，那小子的眼神可不对劲，难不成他那时候就存了要求娶妹妹的心思？若是如此，那更是天赐良缘。这种事儿讲究个快准狠，绝不能让京里那些狼崽子们抢了先。爹，您慢点，女儿还没说。这事儿一早不宜迟。瑶儿，你等爹的消息，老子现在就亲自杀到魏府去提亲。哎呀，老头子，你站住！我是想提醒你，好歹带点像样的礼路。这个莽夫，哎呀，这都叫什么事儿啊？哪有咱们女方家这么火急火燎，上赶着登门要嫁人的？这传出去像什么话？2天了，从退婚到现在不过2天，我最担心的事终究还是来了。哼，那些人眼里盯着的可不是瑶儿，而是咱们云家的几10万精兵。不，老爷，二皇子亲王殿下带了大批人马和礼箱，已经到府门口了，说是来向大小姐提亲的。什么？好一个庆王，这动作比狼还快！来者不善，既然人都到了，爹，咱们没理由不请自来。王爷，这66台聘礼全都是宫里出的奸货，尤其是那箱金丝软甲和南海东珠，特意把箱子开了条缝。您看，这满院子的下人都看直了眼。哼，肤浅，这礼要重，声势更要大。你当本王只是送给那云家小姐看的？本王是要让全京城都知道，
这镇国公府的靠山往后只能是本王。是，还是王爷圣明，这镇国公府的兵权迟早是您的囊中之物。哼，傅承安那个废物守不住的肉，本王不费吹灰之力就能吃下去。国公爷，别来无恙啊！听闻贵府千金恢复了自由身，本房心驰神往，特别带了厚礼登门求亲。哼，庆王殿下这消息倒是够快的。窈窕淑女，君子好逑。本王一向仰慕云小姐英姿，以前那是皇命难违，如今机会难得，本王自然宜早不宜迟。傅承玉，你竟敢趁火打劫！云初瑶是本王的，谁也别想抢走。云初瑶是本王的，谁也别想抢走。哪怕本王废了，也绝不便宜了别人。庆王兄，你带着这么多礼箱闯进镇国公府，到底想干什么？初瑶是我未过门的妻子，你这般行径，眼里还有没有长幼尊卑？哈哈哈哈哈哈！承安，你是不是还没睡醒呢？你与云家的婚事早已取消，那是父皇亲自点了头的。如今满京城谁不知道你被退了亲？俗话说，一家有女百家求。云小姐秀外慧中，是京中贵女的典范，本王为何来不得？倒是你，承安，我听说你那个宝贝心园子沈婉婉，在大婚之夜给你准备了一份大礼，那种货色你都能当个保护着，甚至不惜为了她委屈正妃。既然你这么喜欢那口独一份的茶，就守着你的沈婉婉过一辈子得了，何必再来害国公府的大小姐？你闭嘴！沈婉署的事轮不到你来智慧。哼，本王偏要说，你不知珍惜，在洞房花烛闹出这种断子绝孙的丑事，难不成还不许别人懂得欣赏明珠？傅承玉，收起你那副伪善的面孔！你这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你以为别人都是傻子吗？你这时候跑来求娶云家嫡女，到底是为了人，还是为了他背后的几十万兵权？谁心里不清楚？随你怎么说。本王至少能给云小姐正妃的体面，而不是让她进门就喝那种脏东西。初瑶是我的未婚妻，成亲那日不过是出了点误会，我自会找机会向她解释清楚。等解释开了，我定会重新迎她入府，她这辈子只会是我的景王妃。你还是趁早死了这条心，别在这儿做梦了。既然如此，那咱们就看看云小姐是选本王这个良人，还是选你这个绝了后的废物。傅承玉，本王杀了你！你敢直呼本王的名谓，本王杀了你！什么事儿这么热闹？这阵仗怕是比刚才2位皇子还要阔气。这云家大小姐才退婚2天，这大门都要被踢烂了。好大手笔啊！天啊，这么多台聘礼啊！哇，你们快看，那箱子里透出来的光，那是深海明珠吧？云家嫡女还真是一家有女百家求啊！刚踢了景王那个绝了后呢，转头就招来更大的主，这命真是没法比。谁？这京城里，谁还敢在这时候跟本王作对？怕是来人来头不小。哼！这国公府的大门今日可真是热闹。这架势，来人怕是根本没把2位皇子放在眼里啊！
国公府今日可真是喜气临门呐！快看，那是骠骑将军魏林，真的是魏将军！这通身的气派，哪是那些只会坐京城里喝酒的世家子弟能比的？瞧瞧那腰杆，比咱们府里的旗杆还直。这魏将军可是从未向权贵低过头的硬骨头，人称北境孤狼，杀伐决断啊！怎么他也来掺和这桩婚事了？镇国公夫人，恭喜镇国公，恭喜国公夫人！今日当真是大吉大利的好日子。骠骑将军魏林特备厚礼，诚心求娶贵府千金云初瑶前来提亲呐！他怎么敢在这个时候过来？魏林，这个疯子怎么会这时候跑出来？哎呀，魏将军，你可算来了！快快请进，快快请进！魏将军，快屋里请，这一路辛苦了。魏小将军，一路辛苦了。镇国公客气。哎呀，两位王爷，这消息传得可真快呀！老夫与魏将军两家这才刚谈定婚事，本想着择日再宣，没曾想两位王爷消息竟如此灵突，是特意赶来和我云家喜酒的吗？刚谈定婚事，可不是嘛！消息传得真快，看来两位王爷真是知晓我们云家今日有大喜事。我们两家刚谈定婚事，王爷们就都知晓了，真是费心了。将军，你常年驻守边关，本王竟不知道你什么时候和初瑶有过交集？你凭什么今日就敢登门提亲？景王殿下，婚姻之事自古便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魏林虽是孤儿，孑然一身，但镇国公与我有半师之意，求娶师父的女儿，于公于私皆合情理。云小姐是个极好的女子，不仅秀外慧中，更有将门之风。末将听闻，如今她与殿下的婚事已经作败，心中惶恐，生怕被人抢了这门亲事，这才特地恳求师父将女儿下嫁。哼，得云小姐首肯，魏雷今日特来提亲，想必殿下没权利拦着吧？初瑶答应了，这不可能！她堂堂国公府嫡女，怎么可能会喜欢你这种杀人如麻的家伙？你不过是个只知挥刀弄枪的武夫，满身血腥气，粗鄙不堪，你哪里配得上尊贵的初瑶？你也不照照镜子看看自己的身份。景王殿下请慎言，初瑶倒觉得骠骑将军魏林极好。魏将军英勇骁战，以一己之力抵御外敌，保家卫国，在初瑶心里，他是这大清朝真正的顶天立地的大英雄。武夫又如何？若没有魏将军这样的武夫，在边关流血牺牲，哪来的太平盛世？又哪里有王爷在京城里这般富贵安逸，甚至还有闲心在洞房花烛夜里玩闹的日子呢？好啊，原来如此，云初瑶，本王总算看明白了，你当时为什么非要坚持取消婚约，甚至连太子的承诺都动摇不了你？你是不是早就与这个姓魏的私相授受，私定了终身？难怪你连这堂堂景王妃的位分都不要了，原来是早就和别的野男人勾搭在了一起。这便是你们镇国公府引以为傲的所谓教养吗？简直是恬不知耻！景王殿下，请慎言。女子的名声重于泰山，何其珍贵！这世上可不是每个人都和那个沈婉婉一样，生就一副下贱骨头，整日里
只知道勾搭男人，甚至做出那种婚前失贞、珠胎暗生的苟且之事。承安呐，魏将军这话虽然糙了些，可理儿不糙啊。你自己放着明珠不要，非要捧着个榆木当宝贝。如今全京师谁不知道你那沈小姐还没过门就先有了种？你自己眼光烂进泥里，你守着个水性杨花的乳母之女过日子也便罢了，可云小姐那是正儿八经的大家闺秀，你这种没脸没皮的诬陷，说出去也不怕笑掉天下人的大牙。你景王殿下，你喜欢什么货色是你的自由，可云初瑶是我魏林指名道姓、明媒正娶的未婚妻，我绝不允许旁人随意污蔑她半分，否则休怪我不客气。即便是王爷，也断然没有随意诋毁女儿家清序的道理。你若再敢多吐一个脏字，我便是告到陛下跟前，也定要讨个公道。到时候看看，陛下是会保你这个绝了后的儿子，还是会听我这个守关大将的话？是吗？那咱们就走着瞧，看看父皇到底是听你这个外臣武夫的，还是听我这个亲儿子的。魏林，你别以为手里攥着兵权就能在大清朝横着走，在这京城，到底还是皇家说了算。圣旨到！听到了吗？圣旨到了！一定是母后，一定是母后进宫求了父皇，让父皇再次下旨为我和初瑶赐婚。云初瑶，本王早就说过，你这辈子注定只能是我的王妃，除了我，你谁也别想嫁。我绝不会让你有机会嫁给别人的。臣景王傅承安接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镇国公嫡女云初瑶秀外慧中，知书达道，深得朕心，兹特赐于骠骑将军魏林为妻，责令择吉日完婚。成亲之日，封云氏为二品诰命夫人。钦此。臣女云初瑶谢主隆恩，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父皇怎么可能会把初瑶赐婚给魏离？他明明知道我要娶她为妃的，一定是你们读错了圣旨，一定是弄错了，是不是你们这群阉人假传圣旨？初瑶是本王的，她只能是景王妃。魏离算个什么东西？他也配抢本王的女人？承安呐，父皇的旨意说的再清楚不过了，你还不明白吗？父皇这是嫌你太丢人了。你现在不仅是个被退了婚的笑柄，还是个绝了后的废物。父皇怎么可能把镇国公府这块肥肉塞进一个断子绝孙的死胡同里？哎呀，骠骑将军战功赫赫，云小姐将门虎女，这当真是天作之合。父皇这眼光确实毒辣。魏将军，恭喜恭喜！本王到时候定要备上一份厚礼，亲自上门讨一杯喜酒喝。哈哈哈，你可千万别把本王关在门外啊！啊！哈哈哈哈哈哈！承安呐，你也别太伤感，你和云小姐到底还是没有缘分。既然父皇都指了婚，你也该大度些才是。本王听说你那新娶进门的景王妃，那个乳母的女儿，不仅进了府，肚子里还已经有了身孕。你瞧瞧你，这又是当王爷又是当爹的，真是好大的福气啊！本王真是替你高兴，只不过你这一脉如今也就剩这么一个独苗苗了，也不知你那位新鼻子景王妃一胎，这一胎的到底是男是女啊？若是个女儿，承安你这景王府往后可就真得靠大肚撑着门面了。
主子，景王府那边有动静了。沈婉婉和她母亲这几日频繁出入京郊贫民窟，动作极其隐秘。他们在找什么？他们表面上说是为沈侧妃腹中的孩子找寻家境清白的乳母，实则盯上的全是那些产期临近且家庭极其贫困的孕妇，甚至他们还私下给了重金，要求对方一旦发动，必须立刻秘密接近王府投产。给还没出世的孩子找乳母，竟要找这么多备选，还非要接近府里养着。属下打听到，他们专门找那些家里孩子多，甚至打算卖掉婴儿的人家。沈婉婉的母亲还亲自验过那些孕妇的肚形，似乎在甄别什么。甄别是男是女吧？沈侧妃这如意算盘拨得可真响。傅承安现在被父皇厌弃，沈婉婉这一胎要是生个女孩，她这辈子就算是彻底跟那个位子无缘了，所以他们才如此急不可粘的找人。找乳母进府照料，这理由虽勉强站得住脚，但暗中物色这么多赡妇，确实反常。若只是乳母，何须找那些卖儿卖女的穷苦人家？这种人家最容易掌控，也最容易被灭口。爹、哥、魏将军，如果沈婉婉这一胎生的是女儿，景王的前程便尽断了。以傅承安那种为了权力不择手段的性子，他绝不会坐以待毙。所以我猜找乳母恐怕不止这么简单。我怕他们是想狗急跳墙，玩一场偷龙换凤、狸猫换太子的戏码。沈婉婉肚子里的那个要是男胎便罢，可若是生下的是个女儿，那接近府里道产的那些个贫苦产妇，只要有一个生下的是儿子，这皇家的血脉恐怕就要说不清了。傅承安倒是打得好算盘，我这便派亲卫死死盯紧景王府，连只苍蝇也别想偷着飞进飞出。如果他真的敢做这种混淆皇室血脉、抄家灭族的事，那这出戏可就有意思了。傅承安可是皇后的嫡子，名正言顺的储君人选，可他现在绝了嗣，若生下的是女孩，那这储君之位便再无半点希望。哼，皇位之上，岂容滥竽充数？咱们绝不可能让他有机会做成这种欺天瞒地的勾当。风暴将至，京城里已是云诡波谲，风云变幻。灌下去，催产药力猛，你们今天必须生。快给我看，是儿是女，是不是儿子？婉婉是个女儿。没用的东西，竟然生下一个女儿！贱人，
我真是被你害苦了。你当初给我下绝子药的时候，不是很威风吗？如今临门一脚，你竟然只给我生个赔钱货！你断了我的后，毁了我的储君梦！我要杀了你！我要杀了你们全家赔罪！殿下！殿下，饶命！求求你别杀婉婉，婉婉有法子，婉婉真的有法子保住你的储君之位啊！殿下，您忘了，我提前找了好几个快生了的孕妇当乳母养在府里。昨天他们都已经被灌下了催产药，这时候想必都已经生了。现在产房被咱们的人封得死死的，除了咱们自己人，谁也不知我生的是儿是女。只要咱们去那边找个刚落地的男婴，趁现在神不知鬼不觉的换过来，到时候这景王府生下的便只是殿下的嫡长子。殿下，只要咱们不说，天知地知，绝不会有外人知晓。那个生下孩子的乳母呢？要是她走漏风声，这好办。等孩子一换过来，只需一碗毒药刺下去，就说她产后血崩而亡。死人是最能守住秘密的。偷龙换凤，这确实是一条好法子。还愣着干什么？马上去办！来人，去侧院看哪个乳母生下的是儿子，立刻给我抱过来。王爷，换来了，是个大胖小子。把这个抱回那个产妇身边，去赐那个乳母一碗断肠汤，对外就说她难产致死。是。明日赏一口薄棺材，直接埋出去封口。是，老奴这就去办。皇后，景王府喜得贵子。好，本宫就知道我安儿是有大福气的。景王府终于喜得贵子，我儿总算有后了。既然有了皇长孙，我这个做母后的自然不能亏待。如今我要好好给他选一个家世显赫的正妃，如此一来，把这个孩子记在王妃名下，充作嫡子抚养，我儿的太子之位便名正言顺，谁也撼动不了。恭喜皇后娘娘，贺喜皇后娘娘，景王府喜得皇长孙，殿下储位无忧。殿下，您总算回来了。如今皇长孙已满月，宫里是不是该降下册封我为正妃的旨意了？既然殿下已不能再生养，我肚子里的这个便是您唯一的血脉。这景王正妃之位，除了我，谁还有资格坐？母后已经传下话来，过几日便要在京中名门嫡女中选妃。你的身份依旧是王府侍妾，以后好好照看孩子。为什么？傅承安，你疯了吗？我冒着杀头的危险为你换来这个儿子，为你保住储君之位。如今我为你生下唯一的子嗣，
为什么？沈婉婉，你还有脸问为什么？若不是因为你这个蠢货下药，本王何至于落到绝嗣的境地？你害本阁成了全京城的笑话，现在还敢肖想景王妃的位置，你也配？本王是将来的太子，本王的王妃必须要有高贵的出身，有强势的母家在前朝扶持。这些，你有什么？你除了一个乳母之女的卑贱身份，你还有什么？若旁人知道本王的枕边人是个奴才的种，本王的脸往哪儿放？傅承安，你竟然这么跟我说话！你明明亲口对我说过你不在乎这些虚名，你说过你只爱我一个人的，你说过等孩子出生就给我王妃之位的，你骗我，你一直在利用我！松开，婉婉，你要记清楚，此一时彼一时。本王现在要的是储君之位，不是儿女情长。你听话一些，等将来新王妃入了府，你若再像以前那般任性胡闹，本王也护不了你。只要你安分守己，你名义上还是孩子的生母，这王府自然不会少了你的吃穿用度。可若你再肖想那不属于你的位子，就别怪本王翻脸无情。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户部尚书之女谢宝珠，端庄淑瑞，才德出众，兹特赐予景王傅承安为正妃，于下月则吉日完婚，双喜临门，钦此。恭喜景王双喜临门，储位无忧。臣谢主隆恩。谢宝珠，景王妃，百日宴。殿下，沈侍妾刚为王爷生下小皇孙，这是天大的功劳。臣女见他气色不好，想必这身子还虚着呢。谢小姐心细。刚好臣女府上有一座陪嫁的庄子，那里头的温泉最是养人。不如让沈侍妾早些过去养上一段时日，等往后身子调理好了再回来，也好更尽心地为王爷开枝散叶，不是？殿下，我不去什么庄子养病。殿下，婉婉不能离开你，更不能离开孩子啊！孩子才100日，求殿下开恩，婉婉不去庄子上。殿下。婉婉，这是王妃体恤你，既然是王妃的意思，你就且去庄子上住一段时日。等过段日子，你把身子养好了再回来也不迟。至于孩子，你尽管放心，交给王妃照料，她定会视如亲生子般疼爱，你不必再为此操心。沈侍妾，你尽管安心去吧。等我入了王府，这孩子便会记在我的名下，他就是我谢宝珠唯一的亲生子。我会像亲娘一样，一辈子好好疼他的。
这就是你给我的交代，傅承安，你明知道他是要把我往死里逼。殿下，你醒醒吧！王妃这哪里是让我去养生，她这是要去母留子，她是想要我的命啊！你看我们往日的青梅情分，难道连我为你生下儿子的苦劳也不顾了吗？你难道忘了我们的儿子是怎么来的吗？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沈婉婉，你疯了吗？我是疯了，是被你逼疯的。殿下，那可是你唯一的子嗣了，若是没了我，你就不怕这秘密守不住吗？放肆！沈婉婉，你真是疯了！今日是皇长孙的百日宴，你竟敢在此撒泼胡闹，还不赶紧给本王捂了他的嘴，把这个疯妇拖下去！快！傅承安，你狠心至此，你就不怕我说出那个……慢着，慢着，放开他！靖王兄，这是我们景王府的家事，你在父皇面前横插一棒，是什么意思？家事？我看未必吧。父皇，沈世界这副样子，分明是有惊天大冤要诉，若不让他说，岂不是寒了人心？皇上，求皇上做主，这个孩子根本就不是我生的。那晚我生的是个女婴，又因为绝了后，景王怕毁了他储君梦，竟当着我的面亲手送走了他的亲生女儿。这个男婴是那天王府里乳母所生的。贱种！什么？景王竟然就因为生下的是女儿，怕坏了前程，竟然搞出狸猫换子这种戏码？这怎么可能？难怪呀！我说呢，景王府传出生下孩子的第二天，府里就传出有乳母难产死了。当时只看到一口薄皮棺材从后门抬了出去，原来是杀人灭口。你这个贱人，你敢红口白牙的诬陷本王！贱人，你竟敢害我！这孩子就是本王的亲生骨肉，是你自己疯了，是你因妒生恨，在这儿胡言乱语。父皇，您别听这疯妇的一面之词，他是恨儿臣要娶正妃，才故意设局要毁了儿臣啊！景王，大殿之上何必动这么大的蛊惑？若是心虚，这脚下的力道可遮不住丑。这孩子到底是不是你亲生的？沈世杰说了不算，你说了也不算，唯有一法：滴血验亲。是不是亲生骨肉，一验便知晓了。你敢吗？胡闹！本王堂堂皇子，这孩子是父皇的长孙，血脉尊贵，岂容你们用这种法子肆意羞辱？我为何要验？承安，事关皇族血脉正统，绝非儿戏。既然沈氏指证，众臣存疑，为了以证你的清白，验一验又何妨？来人，端清水来！传太医，当着朕的面，给景王和孩子滴血验亲。
父皇开恩，儿臣糊涂啊！这全都是沈婉婉的主意，是他生下女儿后怕失宠，才瞒着儿臣想出这狸猫换太子的毒计，是他逼我这么做的。父皇，儿臣也是被这贱妇蒙蔽了双眼，儿臣真的不是有心欺瞒父皇啊！够了！事到如今还敢满口胡言！景王绝嗣本就德性有亏，如今竟然丧心病狂到想混淆皇族血脉，如此欺天瞒地、残害亲女之举，简直其心可诛。从今日起，革去景王一切职务，将其囚禁于景王府内，无诏，不得出入半步。至于沈氏谋害皇嗣，其罪当诛。来人，给我拉下去，立即斩杀！今天庆王出现的时机实在是太巧了。并不是巧合。我派人把景王偷龙转凤的丑事，不着痕迹地传到了几位皇子的耳朵里，让他们知道景王是个什么样的人。那帮人怕是比任何人都想拿到景王的把柄。庆王不过是咱们借出的一把刀，关键时刻跳出来，给了傅成华致命一击。傅承安，这辈子你就在那高墙里守着你的野心烂透吧。我儿今日总算要嫁得良人了，娘这心里既是欢喜，又是不舍。娘，您放心，这一次女儿是真的出嫁，也是真的回家了。上一世的那些血和泪，那些噩梦，终于在这一刻彻底过去了。瑶儿，以后在将军府若是受了委屈，尽管派人回来说一声，爹爹和哥哥的几十万大军永远是你最硬的腰杆。没错，谁敢动我妹妹一根汗毛，我云家的铁器定让他悔不当初。爹哥，我不怕，从今以后我有你们，有母亲，我再也不会害怕任何风浪。楚瑶，别害怕，有我在，从此以后，再没人能伤你分毫。我会护你一生一世。魏林，我不怕，只要是你，我便什么都不怕。起轿！这一切才刚刚开始，我的未来定是花团锦簇，长乐安稳。